虾仁切碎，加入绞肉半斤、花枝姜半斤、虾仁碎丁4两，搅拌均匀。加入半茶匙的盐，少许味精，少许胡椒粉，继续搅拌。放一张米纸，加入虾浆。用叉子拨平，将米纸边用水沾湿，再取一张米纸压在上面，将内馅压平，将米纸粘连在一起，这样就完成一张虾饼。锅中放1汤匙油，放入虾饼，煎至两面金黄。用中火煎，约1分钟翻面。再煎1分钟。完成。用刀子切成4块，皮超酥脆，超好吃。你也试做看看，真的很好吃。